始終他着，像胡亂想像。當我 post 讀唱歌，你就再翻唱。9秒9他像情動，別胡亂閃亮。當我棒到龍姐，你改天又上。1秒不忽略，越來越執着。當你 live 亮了燈，給了我指引。一看即刻像，談及目前暗戀着。想拍拖沒有膽，自追蹤動向。其實網絡紅線聽到嗎？可否再用勁嗎？是你怕收割，還是怕辱罵？要 DM 你問你嗎？留言恐怕這次佳節炫耀嗎？出個 tweet 玩下。這夜我 cosplay 咁熱，期望你 treat 我一下。這次佳節炫耀嗎？如撒謊會變硬。要是你創新製作，定然願配合。有我通知我 flat 我，告訴是我。一切即刻着，是甜但膠着。當我穿白襯衫，轉眼你穿上，跟你已撻着，投入漫遊在 network。當我 post 動漫照，你